说实话，飞行棋里面最好的，我认为就是它了吧。王者之影一直以来是个很大的争议，有人说不如入手幻神，但是如果有紫电皮肤和音效卡，你就知道有多好玩了。这局到最后输了，为什么会输呢？队友打2局就说对面是自瞄，你们知道那种无力感吗？我想大家都遇到过。回到游戏第1局，我是直接抢 A 大位置的，看对面信息位置，没想到 A 大狙击挺多的，毕竟这是一张狙击图。打掉3个，变4打2，我以为保卫我们是稳赢的。等我好好复盘。于是我就发现这局队友都不会玩这张图，但是偏偏又选择玩这个，那我只能选择慢慢卡后点来玩了。A 大狙击多提前，枪一定要开的。注意这个狙击也是半血了，会马上卡后点，我就想着抓一下。毕竟只要我打得多了就能稳赢，没想到对面中桥也在架我。看到队友组队晋级赛的，我就知道这局应该或许还有的玩吧。于是 A 包 A 包，等我好好复盘。3打1也是成功被对面翻盘，我就知道这局进入了匹配机制的安排。前2局 A 大人多狙击多的话，我就去 B 吧，中路都是看 A 大的。注意看地图，队友的掉人速度有多快，我还没到他家就差不多全没了。注意像残局的话，要先打靠近自己的，对自己有威胁的，没下包之前一切都有可能，因为都会四处分散抓人。对面 A 包没上人，估计是绕点回来打我的。队友还在说对面是自瞄，有没有一种可能承认自己菜不难呢？来看这局，我是全程不想去前顶了。王颖这把枪给我的感觉就是原皮真的像无影儿，有皮肤的话就是真正轮回入手的新武器一样。小心，手雷！玩得很开心。于是我不断打字，让队友一起打一换边，以后这张图才是最难玩的。正在 B 点安放虽死，等我好好复盘。为什么这张图大家总说潜伏难玩？因为中桥喜欢去架狙击抽不到人，然后 B 通不敢前顶拿位置，A 大成了最好打的，点了也不丢烟雾，过点来打。出位出位，手榴弹登场。所以我就会打得快点，帮助队友去前顶，这样推进游戏进度。没想到这局还是都在后面卡后点，等着对面回防来打，所以这局肯定没的。等我好好复盘。于是这局我就发现了对面中桥上把是一个狙击，我们 A 大也不去，直接中路丢烟雾去 A 小吧。这局队友我真的无力挽救了。对面其实真的不强，这个图很吃道具配合的。看我就是过点不断丢烟雾混位置，但是直接露身位的话肯定不好打啊。非常不错。队友还在卡加带包，所以零散的去对枪就是没有配合也没有枪法，注定不管什么图都没有获胜的机会的。玩得很开心。看到战绩的这一刻，就应验了我开局说的无力感吧。而且我也指挥了不听啊。又是哪些倒霉蛋？人才，的确是人才，但是好像不是他，而是4个。